美国国务院今年度国际妇女勇气奖得奖名单前日揭晓，中国藏族女作家维瑟成为获奖的10名妇女之一。维瑟目前被中共当局软禁在北京家中，无法赴美领奖，但她说要将此奖献给自焚的族人们。大陆2013年春运于昨天落幕，今年规模再创新高，全境内道路、水路、民航、铁路运送旅客总量超过34亿人次，比去年至少多出2亿人次。中国大陆歼15舰载机总设计师孙聪透露，歼15目前处于飞行员培训阶段，下一步任务是形成战斗力。歼15正在进行小批量产。根据中国天气网站报道，北京昨天起已笼罩在浓雾中，能见度大幅下降，空气污染严重。今晚起到明天，北京可能出现大风、沙尘等情形，空气品质相当低，且有机会出现8级强风。新唐人亚太电视整理报道。